你们要计时积分哦，不要让 AI 记了。你这样子嘴让我。他说计时啊。先我们记，下一节的，对，下一节的。好高哦！那这里面有人计时跟积分吗？哦，不要被换了，等一下可以再记了。还是现在直接换？反正现在有个时间。然后他没计时。9分，那就算9分了。9分钟。他们谁进？9分钟啊，电信几分？2-0开始，9分钟。所以你没有记分吗？不要生气啊，对不起。没有啦，我哪有生气？我是怕你等下身份没被记到而已。哎，我这包。你们 OK 吗？哎，好了没？我包。OK，Go。你们需要这个吗？不要骂我。快提早。好摇。笑死！那我要好好吹了这一节。他没有到回运，他是这样，他是因为他身体大，所以我看我等下会好好看，然后我跳起来让他做，好，这我这种 OK，I got it。位置，这里。哇塞！哎呀，走，左边。还有。
裁判怎样？要更经典而已。1分半啊！大概1分钟。20秒。哎，追一波，追一波，追一波！10、9、8、7、6、追一波！